夏天呢潮湿又闷热的，家里老人孩子脾胃不好的，经常吹空调吃冷饮的姐妹们，一定要学会这3款四神汤的搭配。四神汤呢非常著名，历史悠久，是咱们传统的老中医留下的一个食疗方子。第一款苹果四神汤，苹果半个，茯苓10克，芡实10克，莲子10克，淮山10克。洗干净之后呢，直接倒进破壁机里面，加800毫升的清水。我们直接用破壁机打呢，比煮水更营养更方便。选择米糊模式，天热家里老人孩子不想吃饭了，来上一杯，不仅好喝，还营养丰富。第二款红豆薏米四神汤，赤小豆20克，炒薏仁10克，淮山10克，莲子10克，茯苓10克，芡实10克，红枣2个。所有的食材呢都不用泡啊，洗干净之后呢，倒进破壁机里面，加800毫升的清水，选择豆浆模式。夏天吹空调比较多，水气重的呢，这一款适合全家人喝。第三款银耳百合四神汤，银耳5克，百合10克，淮山10克，莲子10克，茯苓10克，芡实10克。洗干净以后呢，加800毫升清水，盖上隔音罩，选择米糊模式。喜欢吃甜的也可以加一勺糖进来。天气干燥，孩子们睡觉翻来覆去不踏实的，这款清清润润的特别好喝，大名鼎鼎的四神汤呢就做好了。